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咳嗽咳到直不起腰来，止咳别再乱吃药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试过那种咳到停不下来，腰都直不起来，感觉肺都要震出来了。在1个星期前我就得了流感，之后呢就咳嗽啊咳的时候偏偏又是在大半夜里，家里的止咳药也被我吃得干干净净了。婆婆看我咳得一整晚都睡不着，刚好家里台面还有个橙子，婆婆就念叨着死马当活马医吧，我试试。婆婆倒腾了一番给我吃下，吃的时候那股橙子肉热热的，吃下去之后喉咙连着的那团老痰好像真的被撬动了一样，这让我好奇怪起来。难道流传在厨房里的这些止咳偏方真的不只是心理安慰吗？为什么好端端的水果非要把它放锅里煮一煮才管用呢？直接吃不是更方便吗？这里头的门道可能和你想的不一样。就拿橙子来说，陈皮里的2种成分纳可丁和陈皮油是公认的止咳化痰能手。直接吃橙子你不可能连皮一起啃吧，但是你把它放锅里去煮一煮，陈皮里面的有效成分就能够释放出来到果肉和汤汁中，再加上一点盐的渗透作用，你别看它简简单单的做法，其实是把有效部位给萃取出来了。我看婆婆做的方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今天就把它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可以帮助到和我同样经历的人。橙子是现在大量上市的季节，新鲜、便宜又好吃。我家是常年备有橙子的，橙子中含有陈皮苷、柠檬酸、苹果酸、糖类以及果胶等成分，具有很好的消食、下气、生津、止咳、降脂、清肠等等的作用。橙子止不止咳要看橙子的哪个部位。橙子皮为芸香科植物，香橙的皮性味苦辛温，含陈皮苷、挥发油、果胶、胡萝卜素等成分，主要是治胸膈、气悸、咳嗽、痰多、饮食不消。另外从中医的理论来讲，橙子煮一煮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缓解风热、犯肺、痰热、肺引起的咳嗽，既伴有咳痰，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以及发热者，吃煮过的橙子效果会更好。橙子我们一次煮1个就够了，把表皮清洗干净，然后用小刀将皮肉分开，果肉切成小块，果皮就把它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准备1个苹果，苹果和橙子一起煮，是效果超棒的止咳方，润肺化痰，清热又解毒。不懂吃的那就太可惜啦。苹果呢，1年4季都有香甜可口和丰富的营养价值，深受广大的追捧，相信很多人家里都会常年备有苹果。苹果热量低，有饱腹感。苹果除了生吃，它还能够煮熟来吃，吃起来口感不同，也各有营养。随着冬天天气变冷，空气干燥，很多人的体质都很差，一不小心就容易嗓子不舒服、咳嗽、得流感。这个时候如果再吃生苹果，可能会加重病情。但是你如果将苹果放锅里煮熟了，它就是一个有效的止咳方。煮熟的苹果不光容易消化，还可以将里面的营养发挥到极致，不仅可以减少胃肠道刺激，降低胆固醇，还能防止腹泻。只要食材搭配得当，还是天然的止咳方，能起到很好的润肺、化痰、清热毒的作用，而且还是老少皆宜。苹果呢，我们也是不需要去皮，只需要把表皮清洗干净，再用小刀将这个果皮削下来，
然后果皮也不要扔，果肉切成像这样的块状就可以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苹果和橙子的果皮果肉全部一起给它放入锅中。接着呢，很关键，我们加入1小勺的食盐。有些人可能会疑问，为什么会加食盐？加盐不会太刺激吗？实际上那1小撮的盐扮演的是引子和消炎的角色。盐的咸味是入肾，中医认为肺与肾呼吸上有协同作用，一点点盐像是一个信号，能把橙子润肺化痰的效果往下引一引，加强去痰的深度。从现代角色看，淡盐水有一定的局部消炎作用，关键在于1小撮，不要太多，大概就是1克左右就可以啦。分量绝不是为了吃出咸味哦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加入一点点的冰糖。冰糖本身就有很好的润肺作用，在中医记里面，它经常作为药引子，缓和药性，还能补中益气。少量的冰糖能让这碗糖水润而更强。当然，如果你血糖偏高，也可以完全不需要加糖。这个土方法在于苹果和橙子它的辛温相结合，苹果提供津液，而橙子疏通济气，一个补水，一个理气。对于那种喉咙干痒、咳声清脆、没有什么痰、燥咳，就像给干燥河道注入了清流。记住，不需要煮太久，加入清水后盖上盖子，大火煮开，然后转小火煮10分钟即可关火。关火后呢，不要着急，让它焖一焖，这样苹果的口感会更好。苹果变软烂了，而橙子它的酸涩味也转化成一种醇厚的带着陈皮清香的微咸口感，特别好吃。吃了之后那种感觉，痰液被稀释了，不再死死地扒在我们的气管喉咙壁上，能够轻松感觉到它被推动到另一个地方。请注意，它针对的是痰多、痰黄、痰粘稠、热咳。那如果是受凉了引起的咳嗽，我们厨房里面还有生姜和大葱，把它们搭配起来，加入2粒冰糖，放锅里蒸一蒸水，那也是非常的有效的。生姜和葱根一起蒸水，能够发汗解表，疏散通阳。生姜是驱寒老将，发现发凉、流清鼻涕、咳出来的痰是白色的，或者是很清晰的，你就去煮它喝，1碗下去，保证你会大汗淋漓，感冒咳嗽也就跟着好啦。以上这些方法您都学会了吗？如果您也在经历流感或者是在咳嗽的折磨，赶紧动手试试吧。这些食材呢，都是我们家里常备的，非常简单哦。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帮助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加分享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